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欢迎来到慧姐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好看的动画短片《疯狂约会美丽都》。男孩大卫从小父母双亡，和奶奶相依为命。虽然奶奶对大卫疼爱有加，可依旧不如父母之爱。长期压抑无人诉说的大卫渐渐患上了自闭症，终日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，很少与奶奶沟通。两人之间唯一的联系便是日复一日地坐在圆桌前，听着美丽都三姐妹的歌。看着闷闷不乐的大卫，奶奶很是心疼，于是她带回了一只名叫汤姆的小狗陪伴大卫。汤姆的到来让大卫灰色的世界里有了些许的颜色。他时常和汤姆一起玩游戏，一次在玩开火车的游戏时，汤姆被小火车压了尾巴，从此便落下了看见火车就狂叫的病根。日子总是周而复始，再大的浪花也终究被平静吞没。大卫渐渐对汤姆失去了兴趣，一如从前一般闷闷不乐起来。奶奶发现大卫对自行车赛车手很感兴趣，便为大卫买了一辆小小的三轮脚踏车。从此大卫便与脚踏车为伴。转眼多年过去了，大卫已经成为了一个大孩子，拥有了一辆属于自己的真正的自行车，而那辆小小的脚踏车则成了奶奶的专属坐骑。大卫渴望成为自行车赛车手，奶奶便整天拿着口哨，骑着脚踏车跟在大卫身后陪伴大卫练习。由于长时间的骑行，大卫的身材变得苗条而健硕，倒是汤姆成为了一只爬楼梯都费劲的胖狗。屋外新修了一条铁路，每每有火车经过，汤姆都会穿过房间来到窗口一阵狂叫，等到火车离去，他才气喘吁吁地回到家中。转眼自行车大赛开始了，大卫势在必得，奶奶和汤姆也坐着小货车跟在大卫身后替他加油打气。就在大卫即将冲进前三时，黑手党的人却突然出现，在奶奶的货车前撒满了大钉子。奶奶只能看着大卫的身影越来越远，等到货车修好，奶奶却只看到大卫的自行车孤零零地躺在地上。奶奶在一个车厢里发现了大卫的帽子，汤姆顺着帽子上的气味发现大卫已经被带上了一辆远行的轮船。原来比赛前三名都被黑手党绑架去参加地下自行车比赛，为了救回大卫，奶奶和汤姆一路追随。就这样，奶奶来到了只在电视里看到过的美丽都。由于大城市的气味繁杂，汤姆无法再继续追踪，只能暂时露宿街头。傍晚，奶奶生起了篝火，拿起破轮胎敲起了曲子，声音引来了三个老太太，她们就是已经容颜老去的美丽都三姐妹。三人将老奶奶和汤姆带回了家，并用手雷到池塘里炸了青蛙和蝌蚪作为晚餐招待奶奶。隔天，奶奶和三姐妹一起去酒吧演出，发现黑手党的人也在其中，便悄悄偷走了黑手党手下的衣服，和三姐妹尾随到了关押大卫的地方。此时大卫正和其他两人疯狂踩着自行车，一个体力不支的自行车手被黑手党当场打死。奶奶趁乱将固定大卫自行车的螺丝拧开，而三姐妹也拿出手雷向黑手党们扔去。在一片炮火轰鸣声中，奶奶、汤姆和三姐妹坐着大卫的自行车逃跑了。自行车一路前行，来到田野，穿过黑暗，最终走向自由。影片中胖胖矮矮的可爱奶奶有没有让你想起自己的奶奶呢？那个慈祥的老小孩用粗糙的手带我们认知这个世界，而我们也将牵着他们粗糙的手告别这个世界。好了，说着说着有些伤感起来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吧，喜欢的小伙伴们记得点赞关注哦，拜拜。